宝宝雾化需注意，秋冬季温差大，好多宝宝在雾化，治疗咳嗽雾化好还需注意这几点：安全、方便、起效快。点赞、收藏，接着看。雾化前半小时尽量不要吃太多。雾化姿势呢要正确，座位半坐和侧卧，雾化杯向上拿，不然药物会溜掉。雾化时间呢也要适宜，不然宝宝会哭闹、拒咳、气促要及时停。雾化完成要洗脸，记得漱口，好宝宝。